哈利路亚，亲爱的弟兄姐妹与慕道朋友们平安。今天我们要分享的是《日夜流淌心中的甘泉》这本书中3月13日看重祷告这篇灵粮。本篇背诵金句但以理书6章13节。他们对王说：王啊，那被掳之犹大人中的但以理不理你，也不遵你盖了玉玺的禁令，他竟一日3次祈祷。我们在祷告这件属灵的要事上所花的时间，所用的心思，所下的功夫实在太少了。我们常常愿意花许多时间滑手机、工作、用餐、休息与娱乐，但对于祷告亲近神则显得可有可无，老是被许多其他私物取代。我们不是不知道祷告的重要，只是很难克服惰性，并下不定决心去认真执行。不过但以理看待祷告一事就跟我们完全不同了。他为了祷告亲近神，纵使必须付上生命的代价，仍旧在所不惜。但以理年老之日，在他被恶人用巧计陷害，不能再自由自在地敬拜神时，他依然顾我，不忧不惧，照常一日3次，双膝跪在神面前祷告感谢，没有改变。结果那些想害他的恶人就去国王面前告状，欲置他于死地。大利乌王听后虽愁烦，一心要救但以理，也只能依照禁令把但以理捉去，丢在狮子坑中。还好神大显神迹，差遣使者封住狮子的口，叫狮子不伤害但以理，但以理才能毫发无伤地被拉上来。反倒是恶人连同妻子儿女都被扔在狮坑中，被狮子咬碎而死。但以理看重祷告的态度，让他可以为了祷告敬拜神，连性命都不要了。他对神的信心与敬畏，让神出手救了他。就像主耶稣所说，因为凡要救自己生命的，必丧掉生命；凡为我和福音丧掉生命的，必救了生命。结果不止他的性命被神保全，连大利乌王都降旨晓谕他所统辖的全国人民，要在但以理的神面前战惊恐惧，大大的彰显了神的荣耀。想想但以理在性命交关时刻，情愿失去生命也不能不祷告，那今日的我们呢？我们不只不愿意为祷告付出生命的代价，连拨一点时间来跟神祷告都不愿意呢。今日我们何其有幸，生活在一个信仰自由的美好年代，想怎样祷告就怎样祷告，岂能再疏忽祷告呢？